垃圾桶啊，垃圾桶。找到。哎。你看嘛，这马个熊嘛，你看嘛，我们小小花的看这个。哎，就这。这个是什么技术办的呢？懂吗？你看也不得。哦，这个熊猫高。你看个熊猫懒得。这儿。你的背高。有点凶。你怎么才来？我等庆小下班才过来。庆小这么晚才下班？对啊，所以我说这边我准备过来。啊？这边没下班。庆小这么晚才下班？对啊，那毛豆他们下班也晚呗？毛豆可能还早一点点，因为我听到他叫了，那个下午叫。是吗？嗯。那庆大不出来了，现在？今天是庆小啊。昨天不就庆小吗？昨天庆大。好可爱，表演半天了。